多誓言，除了太多永远。现在，现在，你我只剩站在望能前，他见一个人回，不就是为了这样命的一切？脱下你的自尊，就能降复我的眼。这世界有多美，我眼再不见，只留你。 是在被撕的黑夜，看不见你在暧昧。额的月只能算古魂夜鬼。这世间最邪恶的爱情叫做永远。这天简传说简，念念叨叨就别捡。念念叨叨就别捡。念念叨叨就别捡。这是上古文字，现今世上没有几个人能懂。 但黑帝神器还没有下落，我们需要继续寻找。蛋蛋，你居然会说话！你才是蛋蛋，你们全家都是蛋蛋。嗯、多谢狐王的一番好意，但同光来狐村是有一事相求。怎么，心软了？ 哥哥，从今以后，咱们两个兄弟同心。嗯，老师。 龙将大人来得正好，老夫有东西要给你看。这是神秘人拓片上的信息，我引导原石中残存的五帝力量，方才解开。拓片云：五帝之战后，四帝将神器封印在云垂四方，四神器力量呼应。 一处开启，必会引发他处之异象。看来神秘人要的不仅是黑帝神器，那下一个目标？今日青陵墓异动频频，而神秘人又出现在迷雾森林，恐怕有什么阴谋。我的姐姐同名为救苍生。 而用自身血脉催动黑帝神器，如今他的性命危在旦夕，希望狐王能够借青帝神器救他。青帝神器乃我狐族命脉，怎么能交给你们几个人类？等等，我记得之前是谁跟我们借黑帝神器来着？嗯、你，青帝神器事关重大，孤不能答应你们。哎，狐王大人，你这未免也太小气了吧？你们懂什么？ 青林木异动，青帝神器绝不能在此时取出。嗯，哈，我还以为什么事呢？看来狐王也遇上了麻烦。如果我们帮忙解决，那青帝神器是不是就可以借给我们了？你们显然是太低估青林木异动的危险程度了。恐怕狐王大人邀请我们来，应该是有所计划吧。可是姐姐她……手足之情嘛。 吾倒有一个办法，不知玄水祭司可愿尝试？不会有什么危险吧？愿闻其详。用你继承的黑帝之力，为我族青陵墓加固封印。孤会派人先将狐族圣药送至玄水教，可暂保同名性命无忧。待封印稳定后，便可暂取神器一用。多谢狐王。喂。 你当我不知道青林木下镇的是什么？这荒流邪力非常危险，加固封印向来损耗的是你们狐族的生命力，为何要外人折上寿命？想不到姑娘年纪轻轻，所识甚广，想要守护就要付出相应的代价，愿不愿意是你的选择。 风光不光，还记得姐姐的承诺吗？我说过会永远永远和你在一起，绝不放弃。我愿意。我反对。嗯，报，神宇书院送来消息。嗯，阴谋。 他究竟是谁？龙将大人，他的气息十分熟悉，让我想起当年齐天灵球爆炸之时。那件事情，那先帝跟河图的下落，神秘人怕要对狐族不利，拜托老师通知狐王，我这便去寻找望月。 地神器，至亲好友，任何要对他们出手的人，不必诛之。 like. 既然要干大事，就得先填饱肚子、啊。谢谢你、哦，星月姐姐。不客气，还是藤光你懂事，不像有些人，人家筵席都散了，居然还在吃。 原只是玄水教与我族互助，如今怕是要联手抗敌了。可恶！他以为是在玩收集游戏啊，居然还想着抢青帝神器！玄水祭司意下如何？你这大狐狸，也想坑我同光？喂喂，我刚才的话还没说完呢！ 虽然加固封印会折损寿命，但你们不是有能修复生命力的青帝神器吗？反正借一次也是借，借两次也是借。届时，潼光跟他姐姐一起修复呗。待封印稳固后，若青陵木再无异样，神器便可暂时取出。多谢狐王。在此，你我约法三章：一。 我族助你困住那位抢夺者，你则助我族稳固封印。二，虽神器可暂时取出，但三日内必须归还，此事关系到封印维系。三，神器关系重大，望玄水祭司能记住这份人情。 不必了，我妖精旅社从来不做亏本的买卖。嗯嗯嗯嗯、老娘什么珍宝没见过，才不稀罕您那点钱！我是想要、啊、跟那个冰块脸说，你们这些人情债，啊、我都算他头上。好像有种不好的预感。 真是个怪人！知道了，知道了，我不插手了还不行吗？要我执行契约的也是你们，不要我随意插手的也是你。 搞不懂你们这群老头子。世间万物自有其规则，然命运却无常。入世太深，已堕深渊，再无脱身之日。 若不是你男儿身，我都要怀疑你加入了我那传说中的爱慕者组织。怎么我到哪儿你都能找到我、啊？你要逃到什么时候？这酒名为醉生梦死，绝品佳酿，我的最爱。那人很强，或许会从你处下手。 哈，<laughs> 天下谁人不知？狐王杀亲母，诛全族，眼睛都不眨。哼，蠢货才会拿我威胁他。哎，人家强，我也不弱呀。哎，来来来，不如陪我一次醉生梦死，我的龙将大人。那些小花狐，据说他照顾的很周到。 听说有人叫我老公，哼，我可没说过会承认。最新海报，迷妹福利，如果你们真的想看，扫一下这个二维码，我会在微信等你。 怎么最愿的，一真一合都炽热，夜深之际照的长明河，却照不见一个我。的胜九王座，是谁余生？ 很天强。您的月儿，如今是不是令您很失望？不是的，皇上他一定是一夜未眠。我走了。此地坚固异常，还望阁下出手。这个法阵真的能困住那神秘人？你之前说中了幻术，无人能摆脱，除了一个法子，是什么？